享受着味道，忘记彼此对方的背啊，将随身携带放进背包，在我的怀里睡着，无时无刻在听没人打扰最好，就像偶尔在多困难也为重，就像偶尔吵架也不会对你凶，就像偶尔每次见面我都会激动，就像偶尔我变成了贪婪的维尼熊。